离岛风浪逐渐增强，趁台风靠近之前，渔民赶紧防台准备，刻不容缓。因为康瑞台风脚步加快，还在持续增强长胖，很可能以中台上线强度直扑台湾。台风它逐渐的会朝西北的方向向台湾靠近哦。到了31号，也就是礼拜3的早上8点的时候，大致上就会位于比较接近台湾东南边的这个位置哦。风雨最剧烈时刻落在周4、周5。从路径上来看，预估周3、30号上午，康瑞逐渐靠近台湾东南边，但康瑞暴风圈范围大，最快29号周2就会发布海警，30号上半天发布陆警，但康瑞将往南还是往西偏，或是成为穿心台，仍有变化空间。如果是从东半边这边通过的话，那中南部的降雨就会比较不明显。但是如果它再更偏南边一点的话，那南部地区或是甚至中部地区的降雨，可能就要再特别留意一下。所以我们要留意这个台风未来的动态，有可能还是有一些不确定性。康瑞台风霞雨弹袭台，部分地区有紫爆危机。30号周3，台风外围环流靠近，北基将出现大雨，华东阵雨，尤其北部山区雨势明显。周4、周5台风逼近，各地开始风雨明显。北部山区东半部有豪雨，西半部中南部山区也要慎防豪大雨侵袭。北部山区的降雨都有可能是比较剧烈的。如果台风比较偏向南边一点，可能南部的降雨也要特别留意。台风走向还未明，气象署也不排除康瑞将以强台之姿登陆台湾，防台工作势必得及早准备。3学刘宇科普圈 SN 小组台北曾报道。当然，对于台风，现在大家最关心的就是会不会停班停课呢？那么，如果按照暴风圈的状况来看的话，全台都会被笼罩，其中侵袭几率的部分总计多达有10个县市，会达到90%。那么，对于11月登陆的台风，大家是绝对不能够大意，因为上一次已经是相隔了57年，也就是1967年的吉达台风。那么，吉达台风当时是重创了花莲，造成了2个人死亡。介绍组表示，11月的台风这强度还有路径是更加的难以预测，也特别容易有共伴效应，因此全台都要严防豪大雨。2000年11月的象神台风海陆警齐发，豪大雨威胁道路多处坍方，北部东半部地区遭到重创，更造成全台64人死亡悲剧。如今路径极为相似的康瑞逐步逼近，一旦登陆，将成为睽违57年在11月登陆台湾的台风。整个大气的环境，整个东亚地区的大气的环境，基本上是处在一个在转变的状态啊。不论是路径上啊，或者是强度上的变化上面，都会比较大一点点。所以秋天的台风的确是比较难预测。截至气象署上午统计资料，全台有12个县市受到康瑞暴风圈侵袭几率突破90%，其中兰屿最高96%。各国路径预测也都预估有机会登陆。哪些县市有机会放台风假？依照规定必须满足，包括台风暴风半径在4小时内可能经过的地区，平均风力达到7级以上或阵风10级以上。未来24小时累积雨量预测达山区200毫米，及平地350毫米以上有致灾风险，导致交通、水电供应中断，影响通行，才能停班停课。如果台风会造成人民这个生活这个交通危险，那一定是放假的。我觉得放假是应该的。我自己是服务业，所以我通常只要看天气还稳定，我就不会放。目前的预报是直接登陆，那登陆的话是全台湾，那其实应该各地都应该会有机会会到台风假，尤其是礼拜4、礼拜5这2天。会不会登陆有变数？过去11月台风路径和康瑞相似的，除了2000年的象神，还有1967年在花莲登陆的吉达台风。不少民众当然期盼放台风假，但更祈求台风别来，把灾损降到最低。3新闻蔡孝王佩华台报道。